你们这穿一个场半个小时，你们就太狠了。你们这个是不是特别狠？前辈就是前辈，拉倒吧哥。没有没有没有。呀，哎，成功了，成功了。当然有人成功，有人成功，有人成功。那一定是，按照剧情来说的话，按照剧情来说应该是我们失败了。我们不墨迹，好吧，我们先从宣布结果开始。好，好。好好如果新主理人队胜利。 可以拿到我的初始资金的翻倍。如果前主理人队胜利，新主理人队的初始资金减半啊，五折。来，请我的同事把上半场跟下半场能够打动到观众的分数出现在屏幕上。二六九、二七二，三票。哇，差的这么。哎呦，哪边是上半场？那肯定。 我们应该是二六九，应该是上半场二六九。不，我觉得有反转，我们是二七二。哪有什么反转？有啥反转呢？你这肯定是左边是上半场，右边是下半场。对，你要想虐人的话，那我觉得。<笑>我们直接公布结果。公布吧，也不墨迹。二一。哇！哎呦！恭喜无所谓，对不对？也就是我们的前主理人队，是吧？二六九。不是。 最重要的是二六九里面还有我们的股票，对，那二六九我们自己也投了。你们还扫了，自己还投了，他们自己给自己投了股票。哎，我们是不是也能投啊？我刚才我们是不是也可以给自己投啊？成功。凭借我们去年的仓库的经验和一些对于观众，包括来福堂食，对，你看你们就忽略了，而且你来过，对，我来过，我都没注意。那是我们的王牌环节。 不仅有堂食，还有外卖呢。对，我去年送过一次外卖，我都忘了。你看看，所以根据我们下午说的这个规则，你们只能拿到一半的初始资金，一半是多少？五千。啊，五千？其实不少哎。<笑>几场演出五千？四场。四场五千啊？五千块四场演出，一场只有一千多，对不对？包括饭钱吗？ 含在里面，那也没别的事儿了，吃饭就没了，并且我们即将到来的第一场主题演出要达到大众评分满意度的4.8分，4.8分，对，不然后面会遇到更为严峻的挑战。还蛮艰巨的，没关系，但我对大家今天的整体表现，我们的新主理人队，哎，对不对？ 还是非常的满意的。说实话，作为第一次，除了小白之外来过一次，我也算第一次吧。你可以算第一次。对，这一次的表现，我觉得包括你们用了一些小的巧思，其实我个人说实话，我觉得我还是选对了人的。哎，嗯，很好。谢谢，真的很好。为自己鼓掌。给非常感谢我们的王菊，包括颜仁中，以及我们的半永久助理人远哥，还有我们上一季的初代助理人默默跟小坤。感谢，谢谢大家。 感谢感谢，我们现在要进行一个非常温馨，但是我心里非常感动跟激动的环节，因为要把钥匙正式交接给你们。哇塞！对，交接仪式。哇。OK， 那这个钥匙，我们仓库的大门，唯一一位女士，而且在今天整个所有的表现当中都非常出色，反应灵敏，情商也高，敢作敢为，真的是长江后浪推前浪，一代更比一。 再强者也前行，不放。实在是高，实在是高，谢谢。加油，非常优秀。好，其实我每年都会在音乐上给自己一些新的小目标。今年其实我希望可以在舞台上结合更多像乐器的一些参与和发挥，可能更多有乐队感吧。希望可以通过这个舞台，然后让大家可以看到一个2024扩容版的麒麟男艺高。 对，然后也想借这个机会听一听大家对我这些新的尝试的反馈。5位音乐人们带着不同的心境、不同的期待、不同风格的音乐表达，正式的开启了今年17号音乐仓库的音乐旅途。接下来，我和你们一起等待他们在这间仓库里创造出的全新色彩和所有的快乐发生。 吃好了，各位休息吧。行，拜拜。
老胡，赶紧的。我得先好好看一下，因为高总说精神起来的老胡是不一样的。我来了，我来了。哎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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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确实还是有变化。你看出场方式都不一样。哎呀，品牌没有讲究啊。啥？都行。点咖啡。对，都 OK。这也得算到那是5000里啊。对啊，那我不喝了。不是，昨天还有1000。我就那天开始不喝咖啡。不是，我们昨天还剩几百块钱呢，不用白不用。昨天的钱不算在启动资金里。是吗？对。给我来杯拿铁。好。热了。行。你看我给大家画的。欧耶。你们可以每个人给自己添一笔。我好添，我加个眼镜吗？哎呀。对，小胡加眼镜是比较明显的，对。对吧？对。但是说实话，我不会画眼镜。两个方块，中间一盖，左边一盖，右边一盖的。行。我怎么有点忍者神龟的味道了？看着有点。忍者神龟。哎，有人来了。来客人了。呼，何方来客？好，哎呀，怎么又关上了呢？谁呀？婚庆司仪，哦，咱这没人结婚，好吧，回去吧，太过分了。那您请回吧。哦，对不起啊。来，欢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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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塞，哇塞，哇塞，你们这升级的是比上一届好哎。谢谢你给我们带的花。这对，这有菜花吗？有各种各样的菜花。它寓意着啥呀？今晚的火锅吗？也可以。你不是喜欢吃玉米吗？是吧？直接就可以炖。哎，你怎么知道我喜欢吃玉米？哎，对你 PD 说的。哎，走走走。怎么样？这边住的开心吗？还行，还行。我房间呢？那儿。啊，真的就给安排到一楼了。这个，对我一般宾客都是住一楼。对。没有房卡。什么意思啊？不让我进门啊？你就先放那儿吧，一会儿能搬进去。坐坐等。没事，我先参观一下。我就不客气了。对，你是太熟悉了。对，我就是这节目，反正我也算来过不少回。所以我们今天什么时候出发？随时。随时吗？10点了，马上10点了。走吧，马上10点了。走吧。啊，早晨阳光明媚，喝上一口，景甜，清新的一天又开始了。带上满满的正能量，热爱前行，热爱前行。来，瞧着这大早上这太阳，这个阳光确实正能量的。张元，你穿秋裤了吗？没穿。有太阳你穿啥？闷着了。老白，你穿秋裤了吗？穿了。我也穿了。必须穿。我刚才问张远，他说他没穿，我赶紧没接话。我必须穿。我们今天干啥去？今儿，你们以前也这样吗？保安，就是说出发的时候啥也不知道要干。因为一切发起都得自己想，就是这今天咱们要干什么，我们主题是什么，得想明白了。我觉得哈，就是多多少少，尤其是第一场，还是别办挂，稍微的给咱留点口碑，立住点这个口碑。其实最重要的是什么？就是大家一起商量出来一个主题，是。然后主题完了之后，大家各自分工就好了。是是是是。第一季虽然看了几个哈，我能记下来一个什么半夜失眠的那个，无眠之无眠之辈，嗯。然后还有一个什么你为什么什么爱情那个，我不喜欢爱情的理由。默默那期没化妆是在里边的吗？你是最棒的。还有一个是少年三十不知返。我觉得其实四个呢。因为我看那三期都很走心，就他们那几期，对，我们也得坚持走心的一个感受。但是咱们这四期是不是能别全都那么的？说得好，就是我觉得有一期我们可以就回归大家对 live house 最纯粹、最本身来看演出的那个感觉。太对了，我就突然想到一个好玩的，咱们不是每天跳操吗？咱们有一期我们所有人一边跳一边带着活动不开。你今天来做主理人好不好？你做主理人好不好？让白举纲闭嘴。这难道不是一个很好的发泄且娱乐的方式吗？怎么说呢？就是昨天就是大家站的那个距离啊，没关系，不一定跳得起来。我，你听我说，
我们把所有的规划只要做好了，哪怕只来100个人，对吧？每个人在那个格子里边，该抬腿抬腿，该 Barbie Barbie。你 Barbie 你还想来100人？我跳那么一会儿我就不行了。大家本来是来放松的，你就给我赶上课了，健身就释放嘛。不可行，我觉得这个可行。哎，那你觉得让老白闭嘴可不可行？来助记。现场我们刚刚不是讲了画格子吗？没有人要画格子，为什么要画格子？然后我们做集中注意力思考的音乐，然后我们做这样的音乐，做完了之后，然后大家画的那个格子，人形围棋。什么玩？就是每个人把自己当做棋子在那儿跳。你在说什么活动啊？人已经够累了才来 live house， 你还要让人觉得自己是个棋子。对不起，人生已经很累了，你还要强调我就是个棋子。我都想象不到那个画面，你知道吗？我刚才想了一下，我没脑补没出来。我昨天脑袋突然闪现一个画面啊。我觉得第一波人挺好的，留下吧。哎呀，咱们当边缘嘉宾挺好。咱们走。你看在台上人家那个松弛度，对，然后对整个这个情节啊、情感，对啊。所以我说他们打的那个地基，我们得接住了，不然的话，也得给他们一个交代。我觉得。哎，我想到，闭嘴。我们开个会呗。走，开会了。昨天一天大家是一个适应状态的一个节奏，对吧？因为跟前任的主理人们经过了一些磨合，多少感受到了一些属于音乐仓库、属于这个地儿的一个整个的工作的简单的一个流程氛围吧。今天开始呢，我们进入到了一个正式的一个营业状态，我们要开始上班了。我希望今年各位能够把石像音乐仓库给做大做强，扩大它的影响力。今天我要干的第一件事呢，就是把昨天的账算一下。好，昨天小白我给你转了1000，对对吧？然后你这边你算一下，你昨天花了多少钱？322.44减79.9，我们还剩242.54块。好的，转给我，然后把所有刚刚那些消费过的凭证截图发给我。好，全都截图，好吧？我从那天开始不喝咖啡。不是，我们昨天的钱不算在启动资金里。给我来杯拿铁。现在再点几个贝果吧。一分都不能少。对，这个是得算好，这个是得算好。然后收到，小白。现在我要把今年的这个工作手册，我先给到你们。一，初始资金，5位成员轮值作为主理人，策划完成4场主题演出，投资人将给予5000元初始资金，除仓库硬体设备免费使用外，活动策划费、生活费等开销需从初始资金里支出。明天晚上我们的第一场主题演出就要开始，所以现在我需要各位一会儿来讨论一下第一场主题演出的主理人。定完了啊，定完了。老胡，啊，这么快？胡老板了，你们自己讨论吧一会儿，然后主理人主题。好，没问题。拜拜，辛苦了，辛苦了，拜拜，谢谢。其实我们可以。在音乐的选择上面选一些大家熟知的比较广比较经典的一些作品，大家好接受，马上和大家拉近这个距离，可以，对吧？可以，挺好。因为现在就是我觉得时尚包括音乐都是个轮回，你看近期就是父母辈的人喜欢的戏曲啊什么的，对，都回来了，是吧？包括以前老歌，很好，真的很好，又回来了。你最近有没有刷那个新龙门客栈？有，哦，好看，那俩女的帅死了。越剧《龙门客栈》，陈丽君是吧？和李云霄，对，他们就是把越剧又重新带到了年轻人的视野里面。大家就永远觉得好像旧的就是过时，但是旧的变久了也会变新。那我们唱老歌吧，唱老歌可以。就是说唱经典老歌太笼统，太多了。都说我们要唱经典，唱老歌，唱老歌，但是。他们有一个更具体的，你来听这一场老歌是来听什么的？比如说定一个，比如说像，就是爸爸妈妈听的歌。其实带爸妈来看 live， 就是希望能够通过这个课题来讨论他们是如何的感受，还有他们跟孩子们一起听音乐的时候是什么样的一个心情。
在我们四个人在热情讨论的时候，只有一位同志在后面走来走去。我们的主理人，我们主理人，你要不说两句？我觉得这一场你作为主理人是不二之选。来，我刚才找了杯水，没事。主理人，您觉得咱们这些想法您同意吗？我刚才想的就是唱爸爸妈妈喜欢听的歌嘛。啊，因为我是一个比较喜欢听老歌，比我年纪大的歌的人。那你跟你爸妈共同话题还蛮多的吧？非常多，因为我跟我爸妈就像朋友一样，我们没有任何的，这就很好啊，多好啊，就无话不谈，是就是我们会，就到家和出门第一件事一定是抱抱他们，然后亲亲他们，哎呦，对，然后我一定是这样的，我觉得这个一定是要说出口，一定是要做出来的，这没有什么可不好意思的。是，你说你们是，爸妈对你们的爱说不出口多一点，还是自己对爸妈的爱的感觉？说不出口，都有。我是我更说不出口，我不知道为啥，就是我爸妈还算挺爱表达的，我妈从小就会跟我说她爱我，我说不出口，对我的回应我说不出口，这也是没办法，所以我会写歌，我写了很多就是给我妈的歌。有个人，他对我要求总是非常多，我想说，怕被他听到还想不想活。有个人，他让我很迷惑。其实就是鼓励大家，可以现场爱，就是我们都是背后爱，像我们七零后是背后爱，对，自己不是心里没有，但是是在后面爱。嗯，对。有些话很难说出口，有些动作很难做出来。没事，我觉得你不需要去说什么，你只需要分享你觉得最普通的你跟你爸妈的一天，因为你跟你爸妈最普通的一天可能对于很多人来说是很难做到的。对，那要不主理人我们就定这个主题怎么样？我觉得非常好。那我觉得我们今天要不把歌就也可以定，越早越好嘛。对，咱们把歌定了，你可以先写自己想唱的歌。我是至少还有你，然后我那歌去透心，我写的是囚鸟。囚鸟不太好，说实话。你为啥？我听过这歌，我是被你囚禁的鸟。对，哦，囚鸟是真的不合适，不行，歌词不合适。如果离开你给我的小小城堡，不知还有谁能依靠。对呀、啊，你这个不合适。你说你父母是囚禁你吗？对，还是说你在囚禁自己，都解不通。对，很奇怪，这个不行。但是我觉得真的是说得通的，真是说得通，因为我们不是说要有爸妈爱听的歌，要有给爸妈的歌。我明白的意思了。无所谓的那个歌的主题，只是让他们开心。对，就是说爸妈，这是我来 live house 喜欢听的歌，我给你分享一下，想让你们听听我在听什么。没问题。我写的是我要开花。然后刚刚七零说那个就是戏曲的事情，我也有一个启发、就是戏曲现在为什么会被年轻人接受？在重新做这个人，编剧的人，据说也是90后，就是说明现在他们的思维的他的能力。不仅是说传统文化重新回到视线，而是说如何让这个受众，让这个思想能被接受，受众群体打开，更加年轻化。他们更厉害的是如何懂得，就是把这个互动的东西、共鸣的东西、共性的东西，在新时代又非常融洽的、非常合理的让大家又接受。是，这是我觉得挺想去经的地方。但是我们要怎么让父母辈的人愿意在这个年纪几十年不去这种场所了，再吸引他们再来看现在 live house 这样的形式，所以我觉得我们可以去拜访一下。太好了，取取经。新龙门客栈。Hello。哎呀。Hello。你好，欢迎来到新龙门客栈，里面请。你好。哇塞，本人这么漂亮。谢谢。外面有点冷，我们先往里面走吧。这个门就是专门给新龙门客栈准备的一个门。这就进客栈了，咱们。对，我们先上电梯。不好意思，也没有带什么见面礼。没事，客栈老板娘要啥都有。哎，你看看，说的真好。真好。现在我们就是来到了我们新龙门客栈的这一层，这些呢都是我们过两天即将要演出的演员的人形立牌。然后这两个呢就是专门留给那个晚上的观众打卡的。来，给我拍一个眼神给到位，来一个。对喽。哎呦，右手边这里就是所有观众来的留言板。对，给我们的留言。
这边的印章就是刻的都是我们剧中的人物，对，还有一些江湖暗号，比如说像这个里面，它这个是我们的100场龙门客栈的印章，对，都是让观众去打卡留念的。然后这里呢，都是一些新龙门客栈里面比较有意思的道具，然后还有台词，都是留给观众来打卡的。天大地大我最大，有嘴吃饭，闲事必须少管。这里的话就是我们所有卡司的组合，新龙客栈因为是环境是驻场演出，是所有的卡司都在这里，会根据每一天的阵容贴上我们的人形的标识。哦，各位客官，今天有上好的女儿红，请各位共饮一杯。啊，我们酒是没有，但是我们有新龙门客栈的人肉包子。人肉包子。我觉得一下把给石桥音乐仓库要做一些东西思路打得更开了，是不是？一下子打开了，一下子打开了。他们过来是投艺来了，我们是来投艺。这里就是一把现代人最喜欢的生活方式也植入到剧场里。人家多么的会与时俱进。对呀、啊，还会搞最现代。我们也要与时俱进，明天就搞。请进。哦。哇塞。龙门散有雨，血院。呼下山，莫上苍呼血，一彩真龙门。哇，这个座位的感觉好。哦，这个座位可以坐到这儿来，怪不得想看呢，真的是这种待遇。哎，这真的就是沉浸式的舞台，好沉浸式。我看有一些花絮在网上分享，就很近，最后互动。起来。把这个交警门口狠着点，叫什么来着？千路将军，我比雨桑。这跟在我脸上演有什么区别？没什么区别了。等一下，所以这个就是那个，对，这样子那个吗？哎，对对对对对对。那个大漠无期。我对于这个新龙门客栈这个粤剧所有的了解都是在网上看到各种短视频的推广，我刷视频的时候我就经常刷到各种粤剧也好，京剧、昆曲这一类的东西，我就发现我不会像以前那样刷过去了，我会停了看一会儿，然后甚至就是看得多了以后他就越来越给我推，我会开玩笑说啊，不会到年纪了吧，这就已经开始感兴趣了。但其实不是说我到年纪了，而是这个感兴趣的年纪它越来越早了，现在越来越多年轻人，包括我了解到这个粤剧的观众的年龄层甚至已经拉早到了14-15岁，可能初中生都感兴趣都想去看。潮流就是一个轮回嘛，它可以再次流行起来，我觉得是个特别酷的事情。我看看现在6:30回去7点半吧，回去该收工，不能收工哈。回去要彩排，你们要排练吗？哦，对。我今天看到他们那个留言板，我觉得好有意思，我好想做一个留言板。可以，我觉得留言板可以做，我也觉得好。嗯，来福留言板，可以把看的感受和想说的话留言，因为不是所有的我们都会在堂食或者怎么着去分享出来嘛，但是我们其实可以每期演出的时候让他们留下来，然后我们把它收藏起来，我们到时候在某一个阶段全部都拿出来来再翻看一下。可以，我刚刚有一个感受，我就觉得你看我们有7首歌全部唱给父母辈的听，对吧？对，我就在想是不是也有这样的一个必要，让他的父母也感受他们现在在听着什么样的音乐。我觉得可以在我们的堂食可以就是有一个说给对方安利一首自己18岁最爱听的歌，这样来福堂食明天咱们要写东西都有了。对，这样我们来福堂食会有很丰富的内容，而且这些都也是围绕着父母和音乐的，都是扣题的。对，其实 Live House 我觉得是可以有一个吧台。其实我也在觉得，我觉得 Live House 缺点吧台。我特饮吗？对啊，我们可以调点特调啊。就一大桶，我们就做好了，放在那儿，加个温，对吧？可以、啊。然后大家就可以哎，根据那个特调在那喝，可以吧？你得花钱。对啊，要花钱。要花呀、啊，这点钱、这个、该花。这是该花的钱。老胡，奶茶桶你见过吗？不贵又保温，量又大，怎么样？如果要做的话咱们就定下来。没问题。
你们觉得怎么样？可以啊。你是主理人，你不用抽我啊？不是啊，不用抽我。那这之后就不用了？用啊，不是每期都用啊，就每期的特调不一样。我替主理人说句话吧。好，咱这期就是失败了，咱也没有什么坏心情，也没有什么坏心情吧？没毛病，没毛病。就很可能我们没有想的那么理想，你别闹心就行。是，就这么定了。我现在就下单，明天就到，好不好？下单啊！老胡下了啊！下，批不批这个钱？弄，你这还问我呢？这不钱不都在你那儿吗？人走个过场，问问你。主理人在这儿，那没有，不能私自搞事儿啊！我是助理人。这儿买了咱们能用，然后咱们第二季用完了，第三季、第四季、第五季，我们可以留给后面的人。对，哎，太好了，我们还可以传给后面的，传家宝，我们的后辈，传家宝。人家不是有全家桶吗？我们这叫来福桶。这种钱就得花。对。就是其实我们在开场之前，这一块其实应该是一个沉浸式的一个，就像我们今天去这儿打卡那儿打卡。对，在看演出之前，我们先可以去干很多事儿。对，我们可以喝饮品，我们可以留言板，对，我们可以还可以想些其他的。我们可以有一个后场环节。对，这后场环节可以引导大家去干这个干那个，等把这片全体验完了，把该买的买了，把该留的留了，然后好，请观众们移步到台前，我们准备开始演出。各位，我还有一个小想法。我们演出开始前其实可以放一个小片子，就重复播放，就我们每个人对很简单讲几句话。欢迎来到17号音乐仓库，在这里你可以到来福留言板打卡，引导大家说你想说的话。你也可以自助选择每一期主理人的特调热饮，对，我们引导大家特调饮品体验。然后比如说又有其他的一些项目了，我们就可以这样做起来。反正办一次你们就知道了，很多我们之前在这个范围就是有的一些想法，包括想在这唱歌，对吧？因为大家所有人都想到去第一排去看你，所以有很多人都不管这边有啥，我就在那。因为他要拍嘛，人家肯定想要去第一排拍嘛。对，这个是我们要考虑的。明白。这样，我们在入场前有半个小时，让他们先自由活动，然后我们要怎么把这留言板落实呈现出来？对，怎么落实？就是其实我们可以结合龙哥的那个拍照打卡，然后在那个照片的背后写下留言，然后把那个照片就我们可以贴在这儿。我觉得挺好的。我们需要一个那种泡沫板一样的那种，然后把它钉上去。可以。到时候可以在堂食的时候把留言板拿上台，然后可以引导大家，吸引大家来做这件事儿，而不是堵在前面的一个方法。是什么？抽奖。现场互动。对，我们抽的奖可以更实在一点，尤其是这一期，我们可以送米、油、面，这些很实在的东西。每期可以不一样啊。对啊，可以一些实质性的，然后又有意义的，有纪念意义的。因为张远跟他时间长，有些想法你要觉得想得好，但是可能实现不了问题，我觉得你还是要。就是我觉得刚才有这些想法都挺好，只是第一次实行之后你们就什么都懂了。我感觉到了，对对对。那我们其实可以那个爆改父母也挺好的，所以就是说想说，比如说年轻人看那个 live house， 然后都是会在脸上贴那种亮晶晶的呀，有主题的装扮啊，哎那种的。咱们要不就贴那个十七，所有人都贴那个十七啊，那种小贴纸，对，彩色的，你们觉得？可以啊。幻想一下父母进来的什么感觉，比如说他是不是得先左右瞅瞅？你进来，这就是 live house 啊。啊，你看，你看，啊，就是 live house， 你看那舞台，那舞台，你看人就离那么近呢、啊，那歌手啊，对对，就离那么近。爸，你要不要来爆改一下？你要不要来爆改一下？我们这有贴纸，你看。我也来当，我也要当那个。你当贴纸、啊？不是，我当妈。啊？哎妈！我当一趟妈。我妈妈。妈。北京大姐来了。妈，您瞧这就是 live house 啊！你们这年轻人就整这些呀？对，不是这漂不漂亮？这音响，这玩意儿，这吵不吵啊？我耳朵有点……哎，不吵，一会儿这氛围贼拉好。热茶了，热茶了，免费的热茶了啊！来，看看这干啥？看这干啥？什么东西啊？养生热茶啊！这有茶，您要不要喝一点？不要钱？不要钱呢？随便拿。不要钱来点吧，不要钱来点，那来点。不要钱来点，来一杯，来一杯。
哟，这景甜，哎呦，哦，景甜赞助。阿姨记得给我们打高分啊，我们这今年分要很重要。打什么？感受啊，你要好就打对对对分啊，分是、哎、怎么打呀？怎么打呀？就等一下听完他们那个觉得好不好，你就跟我说一声，我就给他打分。那不好呢？前面啊，前面。听说他们送那个米送油，送米啊？嗯、啊，多少公斤呢？哎呦妈，你送的你还想多少公斤呢？真的。二位只要在这儿打卡拍照，就有机会获得油米面。拍一张，来，这当然肯定有抽奖，肯定有抽奖。别拍一张，别妈来拍。哎，我不爱，你看，这有墨镜，有墨镜，戴一墨镜。我不爱拍这玩意儿，我不爱整这玩意儿。戴墨镜，戴墨，哎，戴上。哎呀，我这多招笑啊，我这。哎呀，这咔嚓，看好不好看？哎，还行，还行啊，还行。哎，演出开始了。哎呀，你妈！不要开花！哎呦，我的心脏！哎呀，我们大概走了个流程。演练一下，还可以。十七号仓库特别栏目，十七号剧场。你好，嘉宾来了。哎呀，岳老师，岳老师好，岳老师来了。老师好，辛苦了。Hello， 各位，又见面了，辛苦了。咱们约好不就是这个时间吗？对，咱们接稿吧，先排练吧，来走一下呗，可以试试看嘛。哎，我也刚刚换，不唱原来那首了，唱《大约在冬季》啊，《大约在冬季》。吴夏，你确定要唱这首吗？轻轻的，我将离开你，请将眼角的泪拭去。他老这么搞我。轻轻的，我将离开你，请将眼角的泪拭去。漫漫长夜里，未来日子里，亲爱的你别为我哭泣。我目前看到一个罗丹打印机，我在思考一个东西，如果能够把照片结合文字这样的留言板传下去，那见面墙就会越来越满，或许可以把它就做成一个十七号音乐仓库 Live 留言板每次都会有的一个环节。那就是开始，你看你把那件事想搞到一个什么程度？你们觉得嘞？我觉得看看张远的意思，远哥。我就不管怎么样，值得一试，就是可以来一回试试。试试呗。那今天晚上11点前下来，明天就能到。那你们觉得那个爆改父母那个好吗？就是给他们一些贴纸、贴钻，或者是一些一墨镜啊什么这些。我们可以准备这些道具，我们把这些道具都摆上，然后他们可以自由使用。对，我觉得我们可以去一个杂货店去购买这些杂货。如果杭州有这样集中的小市场，可以、啊。对，这些小市场一下全都买完。有的，有对吧？有。那我们今天就把需要的东西列出来，列出来，明天去买。起床，咱们第一件事先去买。对，完美。这些主理人都知道吧？肯定知道。啊，他说我想大约是在冬季。我想大约会是他。我们什么时候去啊？冬季现在。好。他说了。好的，主理人。我说我们什么时候去？他说冬季。哦，冬季去，那不就现在啊？去，没问题。没问题，我们都听明白了。谢谢老师们，谢谢。这个速度 OK 吗？没问题，你吩咐的我们都懂了。你吩咐了很好，我们都明白。明天先去小商品市场买商品，整理、打海报什么的各种，我们都明白了。啥呀？我说啥了刚才？你说大约在冬季啊？我们问明天我们什么时候去办这些事儿，然后你说大约在冬季。我说的是没有我的日子里，你们要好好的工作。这一会儿的反应快了。